双龙尊主之威让整个天地为之颤抖，那气势仿佛可以击碎山河，横扫八荒。这一招便是击破你魔母的存在。双龙尊主的声音如同雷霆炸响，响彻云霄。应龙虚影在他的话语中变得更加凶猛，仿佛要将一切阻挡之物化为灰烬。然而面对这恐怖至极的一击，远处那位星魔神却是神色不变。他身姿挺拔，站在魔母之中，双手轻轻一摊，暗黑魔力如潮水般涌出，形成一道无形的屏障。轰隆！应龙虚影撞在这道无形的屏障上，激起无尽的雷鸣和爆破之声，恐怖的能量朝着四周席卷而开，但是却未能将其穿透。对方的那道屏障居然挡住了双龙尊主如此恐怖玄奥的一击。那魔母不是只能孕育半道神大道主神的魔物吗？怎么突然那新魔神的力量似乎都发生了变化？天罗殿殿主骇然地望着这一幕。此时即便是其他应龙神灵们都面色一变，其中一位应龙神灵道：要不要出手帮助双龙尊主大人？双龙尊主大人并没有要我们出手，还是静观其变吧。虽然他们也感受到了那魔母带来的压迫感，但他们依旧相信自己两位尊主大人的实力，毕竟他们可是在应龙神族除了应龙神族长之外实力最强的存在。如果连他们都没有办法击败眼前新魔神的话，他们即便上去了也帮助不了。目前而言，还是保护这些众人为上，特别是其中那些大道主神之下的下界强者。双龙尊主的修为已经达到造化后期，二人联手之下，即便是面对一位造化巅峰的存在，都有一战之力。而此刻那位新魔神的修为则是造化后期巅峰，虽然比双龙尊主高上一筹，但想要靠着魔母的力量击败他们还是不可能的。盘龙在一旁冷静地分析道，这话一出也给大家带来一丝安慰。没错，双龙尊主的力量在整个神界域世界都是属于高阶的存在，所以这新魔神也不过是虚张声势罢了。神罗殿殿主附和道，从刚刚的对决中，他们对双龙尊主的实力感到十分的敬佩。造化后期的实力在合影联手下，即便是造化巅峰主神都有着一战之力，心中有了这一方面的想法，让大家都有了一丝信心。然而一直安静站在一旁的萧炎并没有说话，可是他的脸上却带着一丝凝重与疑惑之色。他刚刚一直在反复思考这位新魔神的来历和身份，在萧炎的脑海中，这位新魔神给他一种熟悉又陌生的气息，同时回想着对方那道面具下的那一双充满无尽怨恨的气息。那种气息针对的不是别人，而是自己。远处那位新魔神的眼中闪过一丝诡异的光芒，他嘴角微扬，似是在嘲笑双龙尊主，又或者是正在酝酿更强大的恐怖力量。那双充满对自己无尽怨恨的眼神，好像他，难道是他？这时萧炎也终于想到这位新魔神的真正身份。萧炎的目光如同刀刃一般锋利投射在那一道巨大的魔母上，直至其中那道新魔神身影。萧炎的身体紧绷着，仿佛随时都会爆发出惊人的力量。双龙尊主前辈，快离开那里！萧炎的急促大喊声在空气中回荡，每一个字都充满了紧迫感，好像时间正在一分一秒的流逝，每延迟1秒钟就多一分危险。双龙尊主原本正在与新魔神和巨大的魔母激烈对峙，而新魔神的黑袍随风飘扬，脸庞隐藏在阴影的面具之下，只露出一双冰冷的眼眸。突然间，他听到远处萧炎的呼喊声，眉头微微一挑，转身望向萧炎的方向。而众人对萧炎的突然行为感到迷惑，纷纷停下了手中的动作，目光齐齐投向了萧炎。萧炎兄弟怎么了？四周的应龙神灵们也将目光投射在萧炎的身上，他们的眼神中充满了一丝吃惊。在这个激烈的战场中，萧炎的这番话无疑是一颗重磅炸弹，让原本肃穆的氛围变得更加紧张和混乱。但此刻的萧炎面色无比的凝重，嘴角紧抿，似乎有着千钧一发的秘密藏在心中一般。来不及解释了，如果双龙尊主前辈现在不撤离那里，定然会有危险。萧炎的话音刚落，周围空气仿佛都凝固了一般。萧炎的声音，双龙尊主自然也都听得清清楚楚。他们的眉头微微皱起，眼中闪过一丝不易察觉的警惕，但很快又恢复了平静。萧炎兄弟，你放心，即便新魔神拥有魔母的力量，我们照样可以击败他。双龙尊主只是深深地看了萧炎一眼，并且充满无比信心回答萧炎，然后再次转身面对他们的新魔神和那道巨大的魔母，身躯上散发出极其恐怖的霸主应龙之气。巨大的应龙虚影直接在双龙尊主的全力释放下，洞穿天地，直至那巨大的魔母而去。在一片混沌的虚空之中，新魔神的双眸如深渊一般幽深，他轻启朱唇，声音冷冽如冰。萧兄弟，这两个东西想要找死也不能怪我吧。随着话音落下，新魔神的身形一晃，化作一道黑色的幻影，迅速彻底地融入了魔母的庞然大物之中。随着新魔神的彻底与魔母的融合，巨大的魔母之躯随之蠕动起来，魔母的身躯在黑暗中膨胀，仿佛吞噬了四周所有的光与力量。它那蠕动的形态在扭曲的虚空中发出刺耳而诡异的笑声，
那笑声似是来自暗黑的深渊，让在场的所有众人都感到毛骨悚然。随着不断膨胀的魔母之躯，一道万丈魔光突如其来的从魔母体内爆发而出，瞬间将四周的景象染上了一层阴沉的暗黑之色。天地间的规则之法似乎因这突如其来的力量而颤抖，像是脆弱的蛛网在狂风中摇摆，最终被魔母的力量无情吞噬。暗黑规则如漆黑的洪水，刹那间淹没了原本的规则。下方的众人在这突如其来的暗流中感到了前所未有的恐惧，仿佛被无形的黑暗生物紧紧包围。这是什么情况？双龙尊主施展的规则一瞬间就被取代了。在这一刻，空气凝固，时间停滞，每个人的呼吸都变得沉重而艰难。暗黑气息如同实质的灾难，让每一名在场的众人都感到了深深的绝望。不断膨胀的魔母之躯在暗黑规则之法的映照下显得愈发的深邃，仿佛是黑暗中的主宰之母，以一种超越众神的姿态俯瞰着所有一切万物。随着魔母的笑声逐渐消散，那股恐怖的暗黑气息开始侵蚀这方面貌世界的每一处角落。魔母激烈的蠕动，似乎其中有什么恐怖之物要出来一般。面对这万丈魔光在那毁灭性的绽放下，直接将这个世界吞没，任何万物都被暗黑气息侵蚀，瞬间化为虚无。什么？这是什么暗黑的力量？为何可以强大到如此的恐怖程度？众人的身躯不由自主地颤抖起来。面对着新魔神这恐怖的手段，他们就好像陷入了某种必死的规则之法中。咻！在那魔光肆虐中，在场的所有众人皆是亲眼的看见，那巨大的魔母中一道漆黑的暗黑大手，此时缓缓地从中探出。那道暗黑大手上布满着极为古老的纹路，其上光芒明亮间，仿佛能引动的天地在开始惧怕地震颤着，一股无法形容的威压弥漫开来。那种威压神秘又邪恶，简直就是世界的毁灭力量。暗黑的大手散发出令整个面貌世界都颤抖的恐怖魔能。这一只暗黑巨手的出现，竟是有着液体在其中缓缓地蠕动，并且将天地间的光线都被其所吞没。此时此刻，这世界如今已是一方暗黑世界，没有任何的光存在。双龙尊主以及其他应龙神灵们，还有见过此暗黑大手的众人，纷纷感到了那种无法呼吸的恐惧。那是千万载被封印的恶魔之手。此时，双龙尊主的脸上终于凝固，而且他们所在的空间也被恶魔之手的力量无形禁锢，使得他们根本无法离开那里。恶魔之手，难道就是掀起那一场天古浩劫的罪魁祸首，比万魔之神还要强大的万魔之祖暗黑大帝？神罗殿殿主和天罗殿殿主惊呼出声，他们怎么也没有想到，万魔之祖的一只手臂居然已经与这位新魔神融合。该死，这恶魔之手居然融合了新魔神之躯，看来这次我们怕是凶多吉少了。谭龙此刻也没有了平时的冷静，他现在内心混乱，面对着暗黑大帝的恶魔之手，他们这里所有人恐怕都不是其对手。那大地之手融合了新魔神之躯，居然力量暴涨，即便没有其他身躯，所散发出来的暗黑力量，怕是已经达到了一种深不可测的恐怖层次。夭夭等人双手紧紧握拢，而且他们的脸上都带着绝望与窒息之色。娘，夭夭姨娘，怎么办？这恶魔之手的力量强大到无法想象的地步，我们这次是不是必死无疑了？雨涵抓住了自己两位母亲五瑶苏幼薇以及夭夭的纤细手臂，带着一丝哭腔说道。然而夭夭、五瑶、苏幼薇三人并没有说话，而是拉着雨涵的洁白手臂道：没事，我相信周元，或许这一切都在他的掌控之中。这就是夭夭、五瑶、苏幼薇三位妻子对自己丈夫的极致信任，其原因之一就是周元那深不可测的实力以及能够洞穿未来一角的事件画面。从我们踏入神藏的那一刻起，或许周元就已经知道他们这些人要面临这些事情了。可是以他们三位妻子对周元的了解，如果真的遇到了危机，可能会早已经出现。可是现在都还没见周元的身影，所以看来眼前所见的事情并非会给他们造成危险，甚至应该会有人站出来解决眼前的困境。不过这个人究竟会是谁呢？